段时间最受瞩目的大片非爱情公寓莫属。影片未上映前还上演被人起诉爆炸性新闻，昨天经过一日的票房大战，结果已经出炉，首日开画破3亿票房，创下暑期历史记录。不过正当大家期待票房更进一步时，他遭遇滑铁卢，刚上映两天票房就暴跌，让人大跌眼镜。虽然爱情公寓首日开画票房创下无比辉煌记录，但是第二天就被一出好戏反超，票房也极为尴尬。要知道它排片量可是比对手多出 3.8 万场次，目前实时 1.09 亿，截止17:40，上映两天累计 4.11 亿，这个成绩其实很不错了。之所以很多人心里有落差，还是对它期待太高。按目前走势，今天全天预计 1.5 亿上下，较首日票房暴跌 50%。 陈赫也无奈，娄艺潇尽力了，爱情公寓从票房冠军到被人踢下宝座，主要是口碑崩盘了。豆瓣仅 2.6 分，说它是史上最大烂片都不为过。可能很多人对这个分数没什么概念，华语片史上最著名的烂片如《封神传奇》《富春山居图》都有 2.9 分，前段时间《阿修罗》也有3分，对比之下是不是很不可思议？《爱情公寓》创造票房奇迹的同时，也创下了耻辱记录。陈赫、娄艺潇、孙艺洲等人这下尴尬了，《爱情公寓》评分人数高达90万，但是有 84.5% 的人打出一颗星，这部影片是有多烂呢？有不少质疑豆瓣评分水分太大，没参考性。其实根据那么多年观察，豆瓣可能会冤枉一部好片，但是从来不会冤枉一部烂片。如今口碑崩盘，那票房预计难走远，最终破10亿票房还有戏吗？陈赫还是好好上综艺节目吧，电影挑战性太大，那电视剧演员没几个人能玩得转的。陈赫挺可惜的，好不容易有一部大片上映才高兴，一天就跌入低谷，看来他想在影坛证明自己很难啊。娄艺潇尽力了，这次口碑扑街是导演的锅。